不会吧？又来了！这个大！哦，又是他！哦，欠我2口！生态园的黄立昌上来咬人了！今天正好是外围大东风，浪很大，我们跑到生态园啊，搞一下黄立昌。今天把木苗鱼换成黄立昌，不是白蜡。来，抓紧！线组已经组建完毕了啊，线组稍微轻一点，一个5臂的阿波，一会儿呢远投，黄拉叉大条。刚才肥仔说我拉不起来，我看我到底能不能拉起来。我们叫黄立昌就把这儿调的稍微适当松一点啊，让它黄立昌不能慌，让它拽着跑就行。现在潮水刚刚好，西北水转东南水，这个位置正好是背东南水位。我们抓紧时间啊！白蜡肯定有，但这个位置白蜡不是很大，就是黄腊肠会比较大。我们依然是3号的1叉，然后呢1.2的 P， 子线今天钓的稍微长一点啊，钓黄腊肠嘛，稍微飘一点。开工了啊，兄弟们！先走上一波粉，把鱼先吸引过来。哎，这迎着风不太好打粉呢。打到4竿外。趁着前2竿不闹啊，这肯定不闹前2竿，后期就开始闹，所以我们前期就先挂一竿虾仁，有就上去就搞它2个，没有就只能钓螃蟹了。哦，走你！哎呀，这挺不好抛啊！来了，合理，白蜡，兄弟你来了！哎呦，这怎么钓条鱼给我子线花这样？哎，是不是鱼都在躲风啊？有没有毛病？哇，子线给我花成这样啊！赶紧换。还有一条18斤的黄立昌底上，又来了，2竿模式啊！哈哈，暴躁不暴躁？牛！爆，这属于爆连模式。嘿，这小位挺得劲儿。神位就是神位啊，蜜位永远是蜜位。我上来就2竿好嘛，看能不能来个3连竿啊！现在基本上我们就钓到4竿啊，兄弟们，8米半的水深，抓紧时间。这会儿流水也很好，也正好是转流的时间，窝子也跟勤，感觉又要来了，兄弟们，走到位就来呀！这么暴躁吗？哎，这个不对，这不对，这小的小卡拉米，好嘛，这大。威海的小海福，小白蜡一尾，不动啊，别再吃了啊，长到4斤再来。这会儿不闹，底下有白蜡，我们就挂南极虾。又来，这能行吗？1竿1个？不可能吧？真来了。这什么？好嘛！我丢！鲳鱼来了。那这个不叫黄立鲳，这个叫什么白鲳啊？
走你。早水搞完一波，然后我们回去休息了一会儿啊，接下来继续玩水。白天小鱼太闹，我们还是要一早一晚来钓。我们这会儿选择大万南啊，这也算是大万南比较棒的一个位置。反正什么黄立昌啊、黄衣呀、白蜡呀全有。鱼、虾、螃蟹、鲍鱼等等什么这些乱七八糟的，每天他妈的要运来几十吨呢。咱都搞，给兄弟们搞点除白蜡之外的别的鱼吃吃啊！哎，哇，黄衣！哇塞，黄衣！嘿嘿，我说怎么攻不住他？啊，这条还蛮老实。嘿嘿，这青衣吧，咱都不认识，感觉像个青衣，知道吧，兄弟？哎，刚这个公鱼攻的我胡说八道。刚攻多久了？啊？这瞬间就你们都没看见中啊？我没看见你。攻几下就上来了。对呀、就这么点儿，它也不是大的。这也挺小的。哎，够吃。啊！来吧，宝贝儿。果然有你。咱也不知道这叫青衣还是黄衣，反正跟我以往钓的那个黄衣的速度不一样呢，没那么快呢。啊，哎，这个颜色不一样。是不是？我感觉这个是青衣，知道吧？它就好拿一些。啊，别咬我啊！兄弟们，这鱼姓啥？你们要不要？哎呦哎呦！啊！这龅牙妹儿，幸亏我换4号子钳，上来就切我一个。哎，漂亮，是不是跟咱以前钓色儿不一样？对呀、之前那个好像是绿色，它更比这个更鲜艳一些，是吧？鲜艳多了。嗯。哎呦，哎这啥？啥？花底啊？不会吧？又来了。这个大哦，又是他哦，切我2口哦，这个大主线给我切了，哎呀，这不得拍个大腿？这搞什么？一公一母啊！啊，主线给我切了，给我切这么多主线，然后这一下冲出去多远？哎呀！搞不了，这个位置现在没潮水了。我们现在换大湾灯塔位。来了，啥玩意儿？哟，什么？哟，跑那儿来了吗？牛屎吧？什么？我现在我没看明白这是个啥。好。雅典还是火点？还挺大。横着跑。这个位置就不缺这玩意儿。哎，是不是比去年大？这一个点儿，这应该叫雅典吧？挺好。哎，好吃。今天净钓点好吃的鱼。白蜡现在都在深水，这个位置浅。在这儿。什么？这又是什么？又是它呀！香。怎么跟他干上了呢？去年也是这样。
今年长大了吗？全这玩意儿，这什么位置什么鱼啊？那在别的位置都钓不到。哎，这鱼确实漏位置，嗨，好吃。你看今天都钓的啥？哎呀妈，花花绿绿的，早晨是白腊肠，晚上是什么红的黄的？兄弟们，已经认证完了，也不是青衣，也不是黄衣，那么原来叫草衣，还有2条，这叫活点还是雅典？哎，都给它蒸了。OK，no problem。走。